好，我们可以 choose 吗？啊，它的那个可以 choose 的吗？不是，他两道菜哦，他可以2次上去啊。连续拿上来了一个，连他就换，连续再拿好的喽。没有，现在就是说我们拿到了可以拿到这个。他们可以 choose，如果有点不会的Oh, thank you.